大石斑，这条大，这条起码都有1斤多。查到了，查到了，拿出来。石斑鱼在里面跳。哦，石斑鱼一条石斑，收获第1条。哇，大石斑，来，这里，哎呦，看到了，我也看到了，用鱼叉直接插，插，看到没有？查到了，好像。哎呦，这条大，哎呦，插进去，插进去，插进去吧，拿出来，拿出来。哎呦，这条棒，哎呦，哇，这条石斑，哦，石缝里面的大石斑，这条大，这条起码都有1斤多。把绳子穿过来了，溜水，越来越多他妈的拍，哇，青石头蟹，钓鱼，它不要了啊，不要钓了，这个鱼啊很脆的，等一下，好漂亮，你看上分一点一点的，把它放桶里。青蟹，我要用脚踩着它，踩到了没有？踩到了，要了吧？要绑喽，来，看一下，多好哦！哦，青蟹，棒喜，给我绑住它。第2次了，上次不是抓到一个？你看，有的膏蟹，石头蟹在吃鱼。兄弟，哎呀，快点抓，快点抓住它！差点要跑了，到嘴的辣条螃蟹差点跑了。这有个青蟹，这边还有一个大的，看大的去哪了？来抓大的。哦，在这里了，踩到了，看到了，他夹你啊！对啊，两个，抓到一个先。哇，这么那么大！对啊，拿绳子给我，拿绳子给我，还有一个。哎呦，那么大，起码都有2斤一个。你看，大青蟹。在我的手上，它还想跑。来，又来一个，这是公蟹、肉蟹，我收了，来给你。这有一条鲈鱼，哇，那条鲈鱼很大哦。哇，你都没见过大蛇屙屎，应该没有臭这条鱼。那臭的它就不会填底了。哇，这个鱼鳃还是新鲜的，新鲜的，新鲜，那眼睛这么亮，可以吃这条鱼。石斑鱼，哇，这条石斑鱼也不错啊，还是活的哦。拿回去养着，今晚做刺身吃。一个大青蟹，母蟹，哇，生了2个母2个公。这条鲈应该有个2斤多，今天收获不错呀，是吧？是啊，回去了，走。先来处理一下这个青蟹，给这个鱼腌制一下。阿飞过来把鱼拿去烤了，用心点烤了，不要烤糊了哦。好啊，交给我就行了啊。我们给这条鱼来弄个刺身啊，去一下皮，切个厚厚的薄片，把这鱼肉铺在冰面上，把螃蟹放下去，大甜给烤下去，抓好的螃蟹捞出来，咸蛋黄放下去，然后炒香它，把螃蟹滚下去。哎呀，鱼烤好了没有啊？很快的哦，来，应该可以了，撒点这个粉就好，可以了。来开饭，先尝一下这个螃蟹先。哦，这个螃蟹腿，主要这个蛋黄啊，脆脆的哦，好吃，大口吃鱼哦。尝一下这个鱼生，搞一下配料上来，柠檬叶、芝麻，来一点这个姜丝，再来点这个鱼片，哦，再来点花生油。给这个鱼肉拌一下，一口闷了，金鱼最后啊，这个鱼片，香不香？不错，你要试试看，这石斑鱼肉鱼干，好吃哦。